这次南下你有什么收获吗？过幽静脚步上，一树烟花一飘渺，多情悲不轻扰，无要不要这一番。我明白了，你的心算是错付了。我要娶你，跟这些事有什么关系？静夏跟我在一起，我一定不会让她受委屈。没有大人，静夏，如家妻，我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。希望陆柏能够开开心心，每天都笑你。最终的苦果还是自己尝吧，自己尝没关系。我不想让季夏尝，我也从来不信任。大人，您不觉得我也挺招人心疼的吗？太可爱了。静夏既是我的软肋，也是我的盔甲，我可以容忍她叫我才子脚下，却见不得她伤害你分毫。让她走，让她走。我陆毅这辈子唯一想娶的女人就是你，忘了我之后给静夏找个人嫁了吗？你跟我这边是要娶我回家的，你怎么说话一点都不算话呢？好多石头压的弯腰，似乎藏在门外偷笑，循环不还记得那烟雨未老，他的琵琶失了人调，而纸上红颜笑笑，该为谁画地为牢。啊哦，见的诗人水墨天香，提起生花寥寥几行。你为什么那么傻？我爹对你有下下可上，那我也不要你用命来换。我一定会救你出去的。前对浪，我的笑谁人藏。免去陆毅的死罪，你要好好吃饭，那我救你出去好吗？Thank you.